家好，这期视频是原神虚拟森林的大型隐藏任务石锁机关密化。虚拟更新以来，各种套娃任务让不少小伙伴都开始摆烂了。但是如果想要拿到兰纳罗密库里面的14个宝箱，那么就还是需要把这个隐藏任务给破解了。这里先把16个地图上石锁的位置标注出来。大家可以先关注收藏一波哦。石锁第一个位置，我们先来到禅那园左手边的7天神像这里，然后向着地图上面北方向走。第一个石锁的位置就在这里，先用火属性攻击把几个连着线的锁石给烧掉，用草元素种子把藏起来的锁石给打碎，烧掉。再把这个机关锁怪清理掉，就可以得到一个精致的宝箱。石锁第二个位置，来到绝王之殿下方的传送点。出来以后，我们向着地图左下西南方向过去。有些石锁 UP 主在之前做任务的时候就已经解开过了，这里就带大家到位置上兜过一遍。石锁的解开方法都是一样的。第二个石锁的位置就在这里。石锁第三个位置，来到绝王之殿上方的传送点。出来以后，向着地图右上东北方向的湖飞。第三个石锁的位置就在这个小瀑布这里。石锁第四个位置，来到卡万亿右上方高地的传送点。出来以后，向着地图下方南方向飞过去。第四个石锁的位置就在这里。石锁第5个位置，还是来到卡万亿右上方高地的传送点。出来以后，向着地图下方南方向来贺制作飞过去。来到这里，只能绕着旁边跑过去了。就朝着来贺制作最南边深处的位置过去。顶着炮火，在千军万马中前进。还有开始。第5个石锁的位置就在个最深处的平台上。有点意思。石锁第6个位置，来到水天丛林右下方的传送点。出来以后，向着地图上面北方向飞过去。第6个石锁的位置就在前面的高台边上。先把小怪消灭了，免得他们攻击打断我们拉弓蓄力。然后把4个锁石烧掉。再把锁怪灭了，完成。石锁第7个位置，来到绛珠魔山的7日神像。出来以后，向着地图左下西南方向的河对面飞过去。第7个石锁的位置就在高地平台这里。石锁第8个位置，来到绛珠魔山上方的传送点。出来以后，向着地图下面南方向的湖中心飞过去。第8个石锁的位置就在湖中心下面的小岛上。石锁第9个位置，来到无欲愁林下方的7天神像。
出来以后，向着地图下面南方向过去。第9个石锁的位置就在这里。石锁第10个位置，来到熔浆窟高地上的传送点。出来以后，向着地图下面南方向下去。第10个石锁的位置就在这里。用草元素种子把石锁外面的石头打碎，然后把3个石锁烧掉，把小怪清掉。把石锁机械怪也消灭了，精致的宝箱来了。石锁第11个位置，还是来到无欲愁林下方的7天神像。出来以后，向着地图右面东方向的山崖爬上去。上来以后继续向前走。然后从前面的小坡这里绕着跑上去。转头向着地图右上东北方向跑过去。沿着崖边向着前跑。第11个石锁的位置就在这里。石锁第12个位置，来到化成锅的7天神像。出来以后，向着地图上面北方向飞下去。在下面草元素柱子这里有山洞，从这个入口转进去，顺着小路一直向北走。第12个石锁的位置就在这里。石锁第13个位置，来到绛珠魔山上方的传送点。出来以后，向着地图上面北方向的山洞跑进去。第13个石锁的位置就在山洞中间这里。石锁第14个位置，来到绛珠魔山右手边机械小宝头顶旁边的传送点。出来以后，先向着地图下面南方向飞过去。来到这个位置，再绕着转向地图右上东北方向飞。第14个石锁的位置就在这里的底下。石锁第15个位置，来到禅那园上方高地的传送点。出来以后，先向着地图左边西方向飞下去。在这里这棵树后面就藏着一个山洞入口。从这里一直向下走。第15个石锁的位置就在这里。和前面的一样，把石锁烧掉，然后把锁怪消灭掉。安柔开始。得到第15个精致的宝箱。石锁第16个位置，我们只能从15号石锁这里出发。我们顺着盘旋的坡路下到山洞底层。山洞底这里有一个幻梦之门的试炼。我们弹奏一曲，然后就可以开始试炼了。一个一个顺着收集，把15个小飞种子都收集完，然后回到挑战开始的地方，挑战就完成了。安柔开始。挑战完成了以后，
有一个珍贵的宝箱，打开珍贵的宝箱，向前的路就解封了。我们从给刚刚解封的石门这里穿过去，来到第一个分岔口，继续走左边的向前走，一直走到尽头。第16个石锁的位置就在这里下面，这里个3个石锁都需要我们飞近了才能射到，因为距离太远，弓箭射不到。我们尽量利用在4叶印飞到石锁附近，然后再射烧掉石锁。把3个石锁都烧了以后，我们下到下面湖边，把锁怪也解决掉。消灭了这第16个石锁以后，会获得一个成就，而且会触发剧情。刚刚的湖水也退下去了。我们和4个兰纳罗聊天过后，我们会得到石锁机关密化的任务。记得把刚刚第16个石锁掉出来的精致宝箱也拿了哦。然后我们跳到湖底下面去，下来以后把怪清了，在2条岔路的中间得到一个珍贵的宝箱。可以收地器。我们先走左边的岔路，完成任务。顺着左边的小路进去，来到尽头会自动触发剧情。剧情动画过后，兰纳罗他们要我们把中间的第17个石锁给解决掉。熟来生巧，我们把石锁烧了，消灭锁怪。然后石锁机关密化的任务就完成了，得到30原石，完成了。我们先别急着离开，来到这棵小树这里，弹奏一曲，进入梦境世界。刚才我们帮助过的4个兰纳罗就在这里。我们先找兰提莎聊天，开始最初级的挑战。阵列 BOSS 轻松解决，得到第1个普通的宝箱。然后我们找兰耶多聊天，开始第2级的挑战。机关阵列 BOSS 轻松解决，获得第2个精致的宝箱。接着我们找蓝沙陀聊天，开始第3级的挑战。韩游开始。横长机关阵列 BOSS 轻松解决，获得第3个珍贵的宝箱。最后我们找蓝沙喝聊天，开始最后1级的挑战。终极横长机关阵列 BOSS 轻松解决，获得第4个华丽的宝箱。这里的4个宝箱记得不要错过哦。这4个宝箱拿完，先别走哦。这个山洞里面还有密道哦。开完宝箱，我们朝着地图右上东北方向走，在这条斜着的柱子这里爬上去。这里有一条隐藏的小路，继续深入。来到这里，再次弹奏一曲。进来这里以后前进，把湖中间的冰用火元素融化了，得到一个普通的宝箱。在
图的背面有3棵树，需要用草元素和雷元素激活，让它们点亮旁边墙上的标记。然后获得一个普通的宝箱。在尽头这里还有一个小屋，我们再弹奏一曲。进来以后有一个奇怪宝箱和一只爱音乐的兰纳罗。弹奏一曲，把这只兰纳罗劝慰回家。然后这里就完成了，但是不要忘记刚才湖底的另外一条岔路哦。在刚才湖底珍贵宝箱分岔路口右手边的这条小道上，我们一直顺着这边的小路往里面走进去。来到尽头有一个死域，我们几经艰辛把这个死域解决掉，可以获得一个华丽的宝箱哦。先把上面会攻击我们的小花用草种子打掉，然后再去攻击3个红色枝干，这样可以避免突然暴毙。把小怪都消灭了，摧毁死域，华丽的宝箱就出现了。这个大型的隐藏任务到这里就差不多了，都看到这里了，小伙伴就点赞、关注、收藏3连一下呗！你们的支持是 UP 主生发的动力哦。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观看。